回来了，啊，回来了，吃饭了吗？吃过了。嗯，再吃点。再，这是苦瓜，撤火的。撤火？啊，好，再吃点。就你这柔弱的小身板。 老师还不把你压大了啊？喂？什么？好，好，好，我马上就去，好，好。 小妈被抓了，你胡说八道什么呀？民警同志你好，我问一下，文丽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打人了。打人了？被打的人是你的小三儿。我的。 什么乱七八糟的，什么小三儿小四儿的，我给你介绍一下吧。我自己是武士司研究所的所长，我叫黄忠实。这怎么能可能呢？我是个文化人，这中间是不是有什么环节搞错了，还是误会啊，还是什么？这是你们夫妻之间的事情，我们管不着。但是被打的人现在已经被送到医院去了，如果伤者有生命危险。 那你们这就是蓄意谋杀。如果伤者没有生命危险，那也是故意伤害。你们做好思想准备。这都没问题，我想把这事情了解清楚。我能不能见见我爱人？正审着呢，要不你在这儿等一会儿。不是那个，我舅妈打人真的假的？我这不刚来吗？这不正了解情况呢吗？这什么人？我得见一下呀！这他都打人了呢。 干什么阴阳怪气的？这是派出所，你喊什么呀？文丽家属，你进来吧。好。你干啥呀？我看，哎，你好，我打谁了？他们？你不要和他聊聊吗？你去吧。我去好吗？去吧。好，谢谢。 我说你这是干什么呀？这是，你连不认识都不认，你好好打什么人呢你啊？什么小三儿小四儿的，有什么情人？这是派出所，有什么话咱回家说去好不好？我是那种人吗？ 你不是谁是的，我告诉你，我就打他了，他就是小三，我就打他，怎么了？黄忠实，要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，你甭狡辩。不是派出所，这是派出所，我狡辩什么呀？啊！你不让我给你撕破脸啊？干什么？你干什么你？想打仗啊？撕，来来撕！ 你每天几点回家？
你什么意思啊？你半大老头子你跟一小姑娘整天在一起，研究所一个人都没了，全下巴就你们两个人，干嘛呢？啊，要不要脸啊你？分子中啊你！派出所，谁半大醉老头子？啊，我才五十六，干什么呢？这是，工作，工作在一起，搞学问，搞学问就需要时间吗？是不是？ 不是，这你搞学问，你知道吗？搞学问？你第一天工作啊？啊，你搞学问，你就搂在一起啊你？你搂过我吗？心雨，易经理，化名融为一体。哎呀，说句心里话。 老师研究了半辈子，我都不敢什么演厨师。老师，你也太谦虚了，你虚怀若谷形容您啊，都一点儿也不过分。是吗？你这小丫头，嘴真甜。我跟你说。 老话说吗？你为悦己者容，是为知己者死。说句心里话，真有一种意犹未尽的感觉。但是老师还要真正的谢谢你，是你唤醒了我的青春。 时间了，你碰都碰了。你告诉我，你要出轨，你高级的点。就这么低级的这种借口，你当我是傻子呀？那我干什么？每天你不知道吗？我在上班，我在研究工作。你听我跟你说，我这一辈子最大理想是什么？不就是想出这本书吗？这本书眼瞅就要出版了，这是干什么呢？又小三小四。行了你啊，多冠冕堂皇的借口。我告诉你。 我要是没有亲眼看见你们俩搂在一起，我绝不相信。你现在说什么我都不信，你就狡辩吧你！我说你，你说你哪个人？你都不知道叫什么名字，叫什么名字？是不是一米六五左右，长发，二十多岁的女孩？说详细点，再接着说。不知道得试试，不是啊？